今天我们继续来训练这只七彩文鸟。这个鸟训了已经有差不多1周了吧。哎呀，它这个炸笼问题还是比原先能好一些了啊。你看，但现在炸笼还是很厉害。今天还是手放进去啊，喂它吃的，把它吓得你看。但放进去一会儿它就好了啊。哼哼。你不会上去吗？啊？你不会上去吗？啊？你看，现在就这么能上手了。但你在笼子里面这种炸笼的问题还是这几天，反正我每天喂都是这么去喂，每一次啊就是把手伸进去啊，它开始就比较害怕，它伸进去不动了以后，它慢慢的它就接受了啊。开始是伸着脖子吃，最后就像刚才那样的，没办法它就跳上来了啊，它也接受啊。你看我现在适当的我要动一下指头，这些给它制造一些干扰啊。还是有进步的啊，只要我们每一天看到它在进步，这就 OK 了。好了，那今天这期就更新到这里，拜拜。